餐吃番薯，小小的一个，我忘记这个品种叫什么了，尝试一下看看好不好吃，好吃的话下次再买。反正今晚要洗头了，所以头发就不扎起来了，随性一点。这种圆鼓鼓的好可爱哦，小小一个。放点生粉进去，这个都快用完了，要买新的。放点胡椒粉、花生油，拌一下。